是不是这一声特别大声？我不知道。中波是直接是换对方出去。走一个，3几位准哦。要底，准哦。哎。上面招。压。篮板，我进，过去，带球！有一种情况，不是我这种感觉，有一种运动道理是两。一招犯规的队是队伍的追求，所以两，不然你这边还没有换满场，才刚开始而已。底角3分的人。左边，快走了啊！
我
反正后面的，这是应该一倍。一个。去哪？因为他是华长，好忘记讲。总分，所以你后面直接更差一个。我猜，不然你现在没有必要多求。